小美现在不仅不认自己的孩子，对前夫大郎也越来越凶了。今天把小美最爱的猫薄荷分别撒在他们身上，看小美什么反应。你干啥呀？没干啥。早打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再试下他孩子，多加点料，闪亮登场。马叉。马叉。就去那边玩。这家里毛孩子一多，身上的毛都变多了，我这非过敏体质都忍不住打喷嚏。前夫哥，你今天真帅，你别走呀。你能不能离我远点啊？你真香，香你大爷，找死吧。你有病吗？你给我滚，该吃药了。猫咪跳高比赛，来开始吧。跳啊，不会，没劲。嫌高啊，给你们取下一层。还是太高了，我好像可以。哇，快来，我好像不行。来呀烧饼，跳，我试试。成了、我也来。大郎就剩你了，等啥呢？给拿下一层吧。饿的跳不动，这高度还差不多，给我整点吃。吃饱了再跳一回吧。瞧不起谁呢？瞧不起谁？大郎的三段情史，童年白月光咪咪。前妻小美。